是可以拿了用水哈，拿了，哎，对，因为这粘着剂，这是粘着剂。啊，又小心，医生，医生。连轴器啊，不会啊，踢下个哪啦？再起来啊！一无无无，用安尼踢下头啊！啊，我无再起。哇！第一次哈。观音出力了。观音来出力了。处理，现在连轴器现在在处理了，要搅拌，啊，一直搅拌搅拌。它有固定要顺时钟或逆时钟都可以吗？没有了。OK 好嘞。我开始咧，我要染油啊。好，你要染迄个那个什么滤清。滤清。还要用这个滤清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启动滤清，还是从头铺到尾，就是。我来，我弄手机失业啊！桂英失业啊！桂英可以做辣椒，请大家吃就好了。做粽子也很好吃。我来真做，一定会做很好啦，你放心啦，他不敢。哦，这个是要向我们全国人民交代，是不是？这个很重要的。你看，我们都拿着那个钉耙在等。哈哈哈！哈，你这文武双才呢？你这多谢啦！哈哈哈！刚看这个计数就知影文武双才。哎，我这真正，较早拢迄个，较早拢是迄个旁边。表象啊，还没一条都还没挖哎。谢谢。哦，赞赞赞！你看今仔个姿势是安怎哈？哈哈哈！哎，你现在你这么去好看，俺当中先比丘尼，就你那呢，没得吹。哈哈哈！啊，没得吹啊！有名不是？对啊，你讲不是在开，不是在开玩笑呢？虽然这个就是爱，贵公公呀，上奶奶了，猪八戒，他是这个是猪八戒，他在说是这个，没有，嘿，是这个，对，猪八戒也是护唐僧呢，你以为哦？对，那现在我们开始哈，对。对，啊，这很好，它算是，你看我们现在前面那个路都是已经可以了啊，走得很平稳了，对，非常平稳。对，谢谢。我们在此呢也看到，哦，对，就这边啊，怕只看这里磕个洞。这个家好看大，好好。那个线大啊，啊，就好呀，免急哎，不是先免急，免讲，把那个线拿起来。好好。有抓到技巧了哈，这个可以这样子用。现在我们开始在用这个滤清了啦。像那个居然就说，我们大概每一次这样子看一下，拢爱十包的对了哈，不一定哦，不一定，固定差不多带十包以上，哦、就是，只是揣揣一个行李。矮了一点，没有再拿一条就好了。我都没穿过走。
来，你叫你摄影，你来摄影啊！这个都是历史性的一刻哦，啊，也期盼你看哈，哦，这个绿青，你看，我们一次一次的呢，透过这个也让我们有抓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技巧了。其实待会我们带他去看哈，哦，你们看那个地方要不要，后面要不要铺起来，还是要做河流上厕所的地方也可以啊，就是麻麻。对，所以我说那边我们假设这样子，让它能够水。不是啊，你它是还要那个哒那个压它。对啊，对。啊，所以那边的话，我们是不是中间一定要有个水流出去，对不对？啊，假设。用所以你看，其实真正的呢，生活就是修行，这佛说的就是菩萨道。所以我们为什么说，只是呢，修行在内在，就像向逍遥拜走，逍遥拜走，逍遥拜走。所以我们自己自己光顾。你要斜一脚，脚脚脚，脚不脚垫一脚，这个脚垫的，完了撸一，为什么不总撸一？安尼无，有无？他现在用全身的力气。方法要对。这边你就大概得了，大概得了，冒绿就得了，冒绿就得了。对，你这边也是，就是不要让它有那个这里有没有，这里就不要有嘿。哎，一直掉下去了。没关系，你上去。三 K， 我就给他塞着就好了。所以你们要该用瓶啊。一个洗安格子。像我们每个人都爱美，也都是要再洗安格一下。对。修饰一下。啊，这边刚没有铺好。对，这个。这边就掉了，你是不是丢上来这里好了？哎，对，好，就这里可以。那我再，就上去收着。影响，这样子它就不会掉了。它一直掉下去，对吧？不要搞，差点哦。就给它塞着一下，这个还这一块，哎，这样。Thank you.